呀，新赛季了，我的段位又要重新开始了。我竟然变成了机智的黄金，这个猫的段位简直辣眼睛。赛季通行证我感觉我是不会买了，猫我都很少玩，更别说是健康了。不过大家是不是都想看看通行证的 SP 呢？雪夜古堡内小贼出没，不知道为啥竟然是罗宾汉和罗宾汉太妃。没有了骑士的保护，瞌睡国王越来越暴躁，大臣们毫无办法，子爵大人请来了东部最英勇的骑士。入夜后，小贼果然出现，皇家诗人奏乐安抚国王，剑客汤姆施展骑士连斩，小贼惨败后逃之夭夭，剑客汤姆获得了胜利，保护弱小和无助的人，为所有人的幸福战斗，这就是剑客汤姆骑士精神啦。对了，今天公研服测试的新角色噔噔，一看就很符合人设，手里还拿了本书，武器会不会是这本书呢？不过这角色肯定很贵，你们猜猜要多少钱呢？记得留言告诉我哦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到这儿啦，记得关注奶宝一起玩游戏哦。